后个月就是旧历过年咯，中型航空楼主争议还未解决。虽然讲二八港的开票剩四天，但是技术工会宣布讲，因为投票拥有过年可能就会罢工。那因为投票的一个结果也是相当的踊跃，所以我们预期在1月22号，我们也可以合法的取得罢工权。如果必须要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才能够唤醒公司对我们飞行安全的重视的话，那我们也只能够这么做了。第一线的技术说，中营因为劳动条件不好，有经验的技术留不住，都要违法使用外籍技术。这绝对不是个案，在长荣航空里面，外籍技师高达24%。而我们也最近收到统计的相关的数据，在公司里头年资5年以内的高达70%，这代表的是什么？大部分的飞行员其实年资都是相当的低，展现出来的就是我们的安全的余度是越来越低的，这个是工会最担忧的一件事情。包括有和 A35 空飞行执照的外籍技师去塞波音787，有波音737的飞行执照的技师去塞 A321，拢无顾到乘客安全。工会上生气的就是讲，中营拢无改善，颠倒叫员工1月19以前新名字都要写罢工期间是不是愿意支援公司勤务的文件，面顶敢那同意这项尔，安尼是不是咧逼员工？主管也各式各样的这个打电话，企图去施压、关切或者是胁迫飞行员，告诉他说，如果你不停问询，你可能会有什么样的一个不利对待。其实这样的一个动作已经涉及到了不当劳动行为。有愈来愈多技师要来支持罢工，中营航空嘛赶紧发声明讲尊重工会自主，但是公司未放弃任何甲技师工会协商的机会。民航局是讲会督促双方考虑到旅客的权益，保持诚意继续沟通。那是工会表示，若确定罢工，会提早24点钟公布，请乘客注意相关消息。民视新闻台北报道。